我是来自吉林长春的萝卜，我来自辽宁，我来自江西宜春，我来自湖南，我来自河北，我来自上海，我来自山西，我来自北京，我来自天津，来自内蒙古自治区，我来自浙江，我来自台湾，我来自云南昆明。
我来自台湾，祝罗晋后援会十周年生日快乐，也是我入坑的二周年快乐。晋哥，你要好好照顾自己，我在这里继续为您加油，我们下个角色见。希望最亲爱的罗演员可以一直以自己喜欢的节奏去工作生活，祝你快乐顺利，平安喜乐，希望可以陪你度过今后的每一个十年，我们细水长流。 Hello 大家好，我是三角石头，首先呢要祝罗晋后援会十周年生日快乐，接下来呢要羞涩地跟罗老师说一句，希望可以好好注意自己的身体，然后每天都可以笑出酒窝。最后呢，感谢后援会给粉丝们这次抢尽表白的机会，所以呢我要大声地说一句，与你相伴今生不换。作为一个新萝卜，其实对你们的祝福都很简单，希望大家都可以平安幸福，事事健康，事事顺利。罗晋和后援会呢都是一个宝藏，所以会继续的凡去探索你们，也会继续的在你们身上学习。也祝后援会规模越来越大，然后有更多的人来喜欢罗晋老师，参加到后援会这个大家庭。我是文静，非常幸运我能成为你们当中的一份子，更加幸运的是我能赶上这次十周年庆典。祝我们这个大家庭在未来很多很多年人丁兴旺，开枝散叶。祝罗晋和全体萝卜们一直一直幸福快乐。大家好，我是来自上海的星星，我是一个小萝卜，我妈妈是罗晋的粉丝，我看过许多罗晋老师演的电视剧，我还知道徐姑姑、雷一鸣和舒澈，我还去看过徐姑姑拍戏呢。祝罗晋后援会十周岁生日快乐，与晋相伴今生不换。很庆幸在第一个十年里我能参与到，希望以后的每一个十年里都能一路同行，与晋相伴今生不换。 Hello 晋哥、大圆圆你们好，我是一名刚入坑的小萝卜，也是看了安家才入坑的，在这两个月当中刷完了晋哥大概三分之二的所有电视剧，一定要多拍电视剧，我觉得拍出来的电视剧感觉每一部都是精华。然后我很想对大圆圆说几句，我觉得真的可以多组织一点这样的活动，或者是线下的，只要有时间的话，我想我应该也会去的，因为我真的很想跟晋哥见面。Hello， 各位后援会的大朋友、小朋友们，你们好！我是已经做了1242天的萝卜王妙姿，在这儿我要祝罗晋后援会生日快乐！冰冰冰冰冰。今年呢是喜欢哥哥的第四个年头了，在这儿我也要真心的祝福晋哥哥健健康康、平平安安。最近呢也没有按时的参加一些活动，也是因为高考快要到来的原因。所以加油加油加油，祝我们亲爱的大圆生日快乐。最后我想对晋哥哥说，一定要注意休息，然后我们会期待你更好的作品，加油。祝后援会十周岁生日快乐。作为一名在校大学生，这是我20年来的第一次追星，很遗憾在第10年才加入这个大家庭，但我相信在未来的10年我会一直在这里。很感谢晋哥的出现，让我对生活充满了更多的期许，让我更加珍视身边现存的美好。 Around the galaxy, there are no brighter stars than you. 环绕遍整个星系，你是我们最明亮的星星。祝晋哥在未来的每一天健康、幸福、快乐。我们期待着与你有关的每一个故事，每一次相见。大家好，我是来自北京的萝卜。在这里祝罗晋后援会10岁生日快乐，也祝我们的小爷事业如日中天，萝卜们永远相陪守护，就像这根萝卜永远的紧紧的抱着。罗晋老师您好，我是一名初中生，在这个假期我看了您演的安家，非常喜欢您，在此我祝您每天平安健康快乐，等疫情过后接更多的好戏，与晋相伴今生不换。祝罗晋后援会10周年生日快乐，也祝晋哥在今后的生活中能够健康平安，下一个10年我们还在，不忘初心，携手同行。
大家好，我是背十一期的甄点，我在江苏南通，祝罗晋后援会十周年生日快乐。在这里希望晋哥演到老，我们一起看到老，同时呢希望罗晋身体健康，生活幸福，工作顺利，希望我们一起好好的生活，一起与晋哥细水长流。大家好，我是新团萝卜，祝后援会十周年生日快乐，祝愿我们的萝卜大家庭越来越壮大，也愿我们的萝卜头在未来的每一天平安健康快乐，与晋相伴，今生不换。祝罗晋后援会十周岁生日快乐，这是你的十年，却是我喜欢上罗晋哥哥的第一年。小小的新萝卜在这里祝愿我们的罗晋哥哥能拍到更多更好的作品，演艺事业更上一层楼。祝晋哥后援会成立十周年快乐，很荣幸因为安家喜欢上晋哥，成为萝卜家族的一员。虽然入坑的比较晚，但是我一定会陪晋哥细水长流的，下一个十年我也一定会在的，与晋相伴，今生不换。祝晋哥能够遇到更多自己喜欢的角色，也让我们粉丝大饱眼福。最后也是最重要的，晋哥你一定要平平安安健健康康的照顾好自己，你若安好便是晴天。我是把姥姥放兜里，今年14岁，从一六年喜欢罗老师一直到现在，4年时间说长也不长，其实说短也不短，希望我能陪罗老师陪整个萝卜大家庭一起走过下一个十年，希望我们的罗老师能够继续做更好的自己，因为没有最好，只有更好。当然身体是革命的本钱，一定要注意自己的身体，太过危险的动作就不要再去做了。然后最后我们还要紧扣题目，祝我们的罗晋官方后援会，祝我们的大人十周年快乐快乐，祝罗晋后援会十周年生日快乐，越来越好，也祝晋哥工作顺利，身体健康，万事顺意，我们细水长流，一起走向下一个十年。Hello， 我在上海，祝罗晋后援会十周年生日快乐，祝罗老师身体健康，越来越帅，与晋相伴，今生不换，我们一直都在哦。借罗晋后援会十周年的机会，要谢谢晋哥带给我阳光、温暖和满满的正能量，在这里祝罗晋后援会十周年生日快乐，未来我们继续一路前行相伴，愿晋哥万事顺心，平平安安，好好的，期待您更多的作品，我也会继续为您加油。我是停靠小站，来自山西，现在北京，祝罗晋后援会十周岁生日快乐，祝罗晋工作生活事事顺心，越来越好，你一定要多注意身体啊。祝罗晋后援会十周年快乐，祝罗晋和萝卜们身体健康，祝萝卜家族越来越壮大。我来自北京，在这个春暖花开的季节里，我们又迎来了大圆十周年的生日，非常感谢后援会这十年来的坚守和付出，给我们带来太多的惊喜福利和感动，未来我们希望能和大圆一起坚定地走下去，共同见证罗晋的精彩。其次也要感谢罗晋，晋哥对于演员这项职业，对演戏这项事业，以及对生活的态度，也在不断地影响和激励着我们，未来我们会一直支持罗晋，也希望晋哥能给我们带来更多的好剧。感谢你带给我力量，让我在学习上有了莫大的鼓励与帮助，感谢你让我的生活变得更加多姿多彩。祝罗晋后援会十周年快乐，两情若是久长时，又岂在朝朝暮暮，愿多年以后我们仍不忘初心，砥砺前行。生活在一点一点的叠加着，感到骄傲与敬佩的是演员罗晋像开始一样真诚干净善良，我们一直相信着未来很长的路途中你永远是那个你，而我们也一直在一个合适的位置上观望你，守护你，一直相信着未来会获得更多的功名和欣赏爱慕您的人，一路上的风景和回忆是属于我们的，生根发芽到参天大树，
祝罗晋后援会十周年生日快乐，也希望演员罗晋能够一直快乐的做他自己。祝罗晋后援会十周年生日快乐。嗨，光哥，很高兴这次又能为你录祝福视频啦。你和 Robert 的第一个十年我错过了一大半，但是你说过会有很多个十年呢，别忘了你说过要演到老头老太太的时候哦。我依然会看着你演的戏。最后我想说，晋哥勇敢飞，如果永相随，我会好好生活在台湾为你加油的，祝罗晋后援会越来越好。亲爱的晋哥你好，我是安徽萝卜翠雨清风，在这里我要祝罗晋后援会十周岁生日快乐，与晋相伴今生不换，爱你哦。祝后援会十周岁生日快乐，希望越来越多的萝卜们加入进来，后援会越来越壮大。祝我们最最亲爱的罗老师身体健康，工作顺利，去演绎更多更好的荧幕角色，在你所热爱的事业里取得更大的成就。我们会尊重理解你，喜欢你所喜欢的，热爱你所热爱的。你是独一无二的罗晋，我们永远做演员罗晋的观众。未来的十年几十年我们陪你一起走，我们陪你细水长流。嗨，罗老师好，大元好，我是小七。我祝福所有爱罗老师的人和罗老师爱的人都能够健康平安幸福，在喜欢您的同时呢，也会像您一样怀着一颗感恩的心，时刻提醒自己要善良，要做自己，要勇往直前。谢谢您给我们带来的力量，也要祝罗晋后援会成立十周年生日快乐。谢谢大元给我们提供这样的机会，可以让一群有爱的萝卜们为了共同想要守护的人聚集在一起做这么有意义的事情，我希望大家都越来越好。很高兴刚加入萝卜圈一年就有机会遇到这样有意义的活动，首先祝罗晋后援会祝大元十周年快乐，也希望大元能够越办越好，同时也希望晋哥能够每天都开开心心的拍戏，开开心心的生活，一直坚持初心，我们陪你一起细水长流。我是花随意相离，在浙江祝罗晋后援会十周年快乐，祝小爷每天都开开心心的，顺遂无忧，要记得好好照顾自己，热爱自己，我们会一直在你的身后守护着你，伴你前行。最最亲爱的罗老师，我们爱您。大家好，我是艾比，我今年8岁了。我有不听话，遇见罗老师也让我遇见了更好的自己，特别想对你说声谢谢，也希望你和所有你爱的人永远幸福快乐，对吗？首先呢，祝大元十周岁生日快乐！我非常荣幸，也非常开心，可以在十周年这个大庆的时候加入这个大家庭。然后以后呢，希望我也作为这个大家庭的一份子，继续跟大家一起前行。然后呢，我还想跟晋哥说几句话。首先呢，非常非常感谢肖战诠释你，我真的很喜欢很喜欢他的话题，然后非常非常的喜欢肖战诠释这个角色。当然了，我也非常非常的喜欢你啊，有点害羞。然后未来呢，希望晋哥可以好好保持自己的身体健康最重要，因为有一个健康的身体才可以去拍更多更好的戏给我们看，然后有健康的身体才可以有更多的时间去陪伴家人，然后去做自己喜欢的事情。未来呢，希望您一切都好，一切顺利，然后继续的带给我们更多好的作品。爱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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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十年踪迹十年新，祝大元十周年生日快乐。我是来自陕西的一枚小萝卜，微博颜洛洛。十年很短，转瞬即逝，十年又很长，万物轮回，只因一个人。2005年的我们的宝藏大男孩罗先森，我们聚在了一起，让这本该普通的十年变得意义非凡。也许我们赖以联系的只是互联网上的一个个字符，但却串起了我们之间最自然的默契和无条件的信任。狗哥，你的过去我来不及参与，那就让未来细水长流吧。在未来许许多多个十年里，罗晋和萝卜永远在一起。比心。嗨，后援会十周年快乐哦！社会我勾哥，认识矮话不多。你说你是05年属鸡的，
那你应该叫我一声姐姐哦，因为我比你大一岁。很高兴在第十年进入萝卜坑，希望陪你走过很多很多个十年。你的过去我来不及参与，你的未来我奉陪到底，这是我和你的约定哦，我肯定不会反悔的。作为你的老乡，我真的太为你骄傲了，希望你有空的话常回家看看，回家看看，说不定我还能偶遇你。好了，我要走了，赶紧记住我英俊的脸庞，毕竟我是为数不多的能和你媲美的人了。期待与你的相遇哦，我会好好学习的，拜拜。